一哭一笑半生淚，半夢半醒歲月催。一途身影皆過客，半淡浮生夜夜垂。這是一首感嘆人生如夢、世事無常的抒情詩作，字裏行間流露出歷經滄桑後的豁達，與一絲淡淡的悵惘，一哭一笑半生淚，生動刻畫出人生的喜怒哀樂。無論是歡笑還是流淚，在歲月的長河中，皆化為深刻的歷練與疲憊。半夢半醒歲月催，道盡世事的虛實難料，人往往在糊塗與清醒之間徘徊，而青春與光陰卻已在不知不覺中悄然流逝。一途身影皆過客，人生的旅途中，無論遇見多少人，經歷多少事，最終都如同過眼雲煙，終究是孤獨地來去。半淡浮生夜夜垂。面對這虛浮縹緲的人世，選擇以平淡豁達的心境對待，儘管夜深人靜時難免會有感傷低回。整首詩以一與半的對比，巧妙地勾勒出人生從執着到看淡的豁達心境。